马路上车辆往前行驶，突然一辆黑色休旅车逆向冲出来，让其他驾驶完全看傻眼。一连三辆车急着踩刹车，但后方的货车来不及了，追撞到前方休旅车。离谱的是，逆向驾驶竟然趁乱回转，好几名邻居追上前企图拦车，没想到黑色休旅车却是装傻开走。听到嘣一声哈。然后下来看到有四台车，他可能从前面那边哈，已经逆向大概几百公尺了。大年初四，45岁的洪小姐从芳苑开车出发，前往彰化市走春，但对路况不熟，逆向开到144县道的福兴龙洲路，一路逆向数百公尺，其他驾驶吓得急踩刹车，其中一辆货车却是撞上前方的车辆。他要回转的时候，还有一两台车子从右边开过去。等车子走了，他就赶快尾随着就回转走掉了。无辜遭撞的女驾驶真的好无奈，所幸人平安。而来不及减速的货车司机是54岁黄先生，也饱受无妄之灾。我就莫名其妙的啊，住户也有一直叫他下来，他都不下来啊。他当时是因为紧张然后所以没有下来处理，然后就马上离开现场。1000至3000元罚款，并吊扣驾照1至3个月。逆向行驶的部分，处新台币900。警方指出，案发后调阅监视器，已经通知女驾驶到案说明，但危险逆向开车，害得其他车辆相撞，自己却吓得落跑，影响到多名用路人。记者黄祥富、王柏英彰化采访报道。